扯多少吃多少。真的是食物，把我的心分一半。好久没有吃面包了，欧包是我吃到现在最好吃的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榴莲。我今天和朋友约了下午茶，然后我们来了一个新的商场，叫大悦春风里，准备去试试奈雪新出的那种什么中式点心之类的。但是我现在感觉我越走越不对劲，全部都是卖衣服的。这个商场真的好像个迷宫啊，真的好似在走迷宫。我刚刚就从这儿上来的，我现在又回到了起点。这真的有好多店，超级多。我终于找到它了。朋友也迷路了，共享位置这个真不错，怀疑他在进行漂移的大动作。我朋友染头发贼好看，这个感觉拍出来有点尊。看我给我的话筒贴了一个叫喜庆的迎福纳菜。现在我们准备手机点单，因为我看很多人他们用那个一起喝可以立减15到88，可以减，就看运气的那个。你猜能减多少钱？15。真的是食物。看我们4个天巨富有。点了一个他们这边的什么新品小红薯拿铁，好像奶茶。对，底下有红薯泥，本来以为会很奇怪，还不错。我们来吃那个，扯多少吃多少。我不行。我这边一大坨肉松，刚扯多少吃多少，我把肉松扯了出来，朋友把面包扯掉了。我们用微波炉加热了，变得异常的松软，很油润。这个还扯多少吃多少吗？芒果的奈雪才出来的时候吃过一次，奶油是植物奶油，但是别人都说很好吃，所以我今天再尝试一下。今天点的这些我都没有吃过。他们的奶油真的和最一开始不一样，变得入口即化，奶香好吃了。好久没有吃面包了，幸福。他们家魔法棒绝对改良了，一开始真的很一般。你要吃什么？自己拿。面包体还是会有那么一点点干，没有乐乐茶优秀。乐乐茶的欧包是我吃到现在最好吃的。这就是他们新出的那个中式糕点麻薯，我朋友超爱吃麻薯，但是我对麻薯就一般般，好普通啊。里面有蔓越莓，很明显的预拌粉的味道，麻薯预拌粉，面粉感太重。本来就不爱吃麻薯的我更加不爱了。干杯！干杯！吃下这个卡拉棒，这挺好吃的，很脆，芝士味浓。适合当零食，就是只够下30分钟的剧。试下这个扁桃仁脆，看有没有 OLE 的好吃。没有 OLE 的超市好吃，但是比开市客的好吃。它比较厚一点，这还算甜啊，这甜度比 OLE 低，其实硬脆一点。奈雪都出肉松小杯了，没有酱味。它里面就一点点酱，肉松很脆。外面有一层薄薄的酱，是那种咸口的酱。蛋糕体的话，没有鲍师傅那么的软嫩，更加的有气孔一点，感觉没有鲍师傅好吃。好咸，吃半个就觉得挺甜的。我朋友陪我排过不少次鲍师傅。不推荐这个蝴蝶酥，把我的心分一半。太重口了，我都吃不太出来它的味道。里面有很多砂糖，但是我觉得一点都不甜。砂糖。不是那么惊艳的蝴蝶酥，但是还不错。是这个吧？生椰拿铁千层，里面还有椰子碎粒，
一口停吃了吗？怎么样？我滑下去感觉很丝滑。对。全奶油，有很多这样的果仁。但是它皮的存在感也很强。奶油的话就是那种入口即化、很清口的奶油。我怎么还吃到里面有椰子冻？有点水滋滋。你觉得今天最好吃的是什么？我今天喜欢魔法棒，还有那个菠菜肉骨头，喜欢面包。接下来就是姐妹唠嗑，炫零食时间。好了，吃完我要和朋友去逛一逛这个新商场了。朋友买了这个，然后他现在要拆了。我已经开始拆了。最不想要哪个？这个。来拆开。哎，这难道就是命中注定吗？它好黄。又来炫了黑芝麻糊和冰激凌，今天就先到这了，拜拜。不要忘记1键30哦。